垦丁南湾汹涌长浪一波接一波不断拍打上岸，越晚风浪越大，现场拉起封锁线，就怕游客靠近观浪，海巡人员加强巡查。不能到沙滩戏水，让外国旅客好失望。但来都来了，就有香港游客干脆穿着轻便雨衣，拿着泡泡棒在风雨中玩耍，替自己找乐子。因为台风就不用自己吹啊，这台风就会帮你把泡泡吹起来啊。对啊，我们本来打算去玩水的，但是有另外一种风味啊。有，我刚刚在车上坐着，那有几阵风，那个车好像有一点这样子倾倒，有一点吓到。从台中南投，来这边迎接台风的。另外，在香蕉湾也刮起强风，巨浪席卷上海堤，画面相当惊险。而平顶社区这边，住宅前的盆栽全被吹倒之外，还一度因为树枝勾到电线，导致社区停电1小时，连民宿都遭殃。那个是可能风大，它那个树枝去可能是树枝去勾到电线，导致短暂的停电。当然担心是会啊，怎么会不会担心？因为刚好是从那个巴士海峡这边过去，对啊，而且已经那么久没有那么大的台风了，哦，这个真的是很可怕。还好没有进来。画家沙暴风半径接触台湾最南端，包含船帆石、加拉水等地，海浪是越晚越高。而龙盘草原则是刮起大风，连记者都站不稳。在向来风势最强的龙盘草原，是已经感受到明显的风势更强，而且人都已经站不住。风往画家沙过境，民众不可以掉以轻心，势必要严阵以待，做好防台措施，要把灾害影响程度降到最小。民选张可人、林淑明、陈佩欣，屏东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